你好，泡泡。小草，小草摇啊摇，早上起床伸懒腰，吃得多呀，睡得好，要和大树一样高。大树，大树摇啊摇。早上起床伸懒腰，晒晒太阳喝喝水，长得壮呀长得高。吃得多呀，睡得好，要和大树一样高。大树，大树摇啊摇，早上起床伸懒腰，晒晒太阳，喝喝水，长得壮呀，长得高。花朵，花朵摇啊摇，早上起床伸懒腰，动动手呀，动动脚，当个健康好宝宝。花朵，花朵摇啊摇，早上起床伸懒腰。动动手呀，动动脚，当个健康好宝宝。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学习新的一课，跟老师读《大自然》。我们再来一遍，《大自然》，大自然。很棒，接下来我们看大自然有什么。首先跟老师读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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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百万同法，很棒。我们再来一遍，天，很棒。接下来我们看下一个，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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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百万盆地，我们再来一遍，地，很棒。接下来我们看下一个，跟老师读山，山，山，很棒，山，宝宝不好 ，OK， 跟老师读山，很棒。接下来我们看下一个，河，河，河，很棒，河，宝宝没难，我们再来一遍，河。很棒，接下来我们看下一个，海，海，海，很棒，海，百万，它嘞 ，OK， 我们再来一遍，海，很棒，接下来我们看下一个，花，很棒，跟老师读花。花，很棒，花，百花朵买 ，OK， 我们再来一遍，花，很棒。接下来我们看下一个，跟老师读草，草，草，很棒，草，百花呀，动呀 ，OK， 跟老师读草。很棒，我们看下一个，森林，森林，森林，很棒，森林，百花百埋 ，OK， 跟老师读森林，
很棒，今天我们就学到这里，小朋友们，再见。